教授您好。社会您好，各位听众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最近有报道说中共再次整治自媒体哈，重点是什么无底线的博流量，什么自导自演的这种造假，还有蹭社会的热点等。我看有报道说现在很多的中国年轻人都走自媒体这条路，希望能够成为网红啊。那还有一些人也找不到工作哈，也希望能够在这上面发展。就是你怎么看中国出现的这种自媒体热的这种现象？这个是很自然的，我觉得这个实际上也反映出中国这个中国经济这个衰退，年轻人寻找出路，可能很多人发现当个网红啊，很容易就赚很多钱啊，就是很多人都蜂拥而上。中国的这个，据说好像我看到有一个统计说，中国是有什么几百万，好像一千万这种做自媒体的人，一千万人都想成为网红。当然我们知道，实际上这个最终可能90%、95%、98%、99%的人可能都不会成功。但是呢，你这 you never know， 就是这个东西呢，你不管它成功不成功呢，这是个自然的现象，这个社会的现象。嗯，社会现象的原因呢，是中国经济那个衰退。那这些年轻人，他想着自谋生路，想着致富，想发财，这都非常有正当，也非常有理由的。至于什么样的人能够成功啊，很少人能成功。我觉得这个跟这个社会导向有关。可能这个以前中共可能因为担心那个经济不好啊，很多人就比较沮丧的那种心情，也允许了这种就是说这种介绍互联网一夜暴富，就是说很容易上，很容易赚钱，就是弄出了很多这样的例子，允许这样的例子在社会上传播。所以中共这种，就是允许这样的这方面的报道来那个见于世面，就是让老百姓知道，实际上也助长了这个现象的发生。还有一点，那个做自媒体呢，实际上是这个成本很低，你基本上你自己买，有个手机，买一个灯，找个几个板凳坐在那儿，你想表演什么就表演什么。现在实际上它已经变成一种作坊式的工业化的方式在做，集成化、系统化、公司化。就是公司呢，就是说在一个大桥下面，比方说晚上呢一字排开，可能几十个这个工具都给你架设好了，你只要租来用就可以，所以这个成本非常低，入门门槛很低，这样的对这个生意呢，对这个业务开展应该是很方便。所以呢，这个实际上是一个中国经济下滑，老百姓呢，年轻人自谋出路的一个事情，这是很正常的事。但是我相信，在正常社会的话呢，包括在中国社会，这个东西呢，可能应该是过一段时间，它就热度就会消下去。那些赚不了钱的人呢，支撑不下去的话呢，最终可能就留下那么一小部分人。像中国这么大一个国家的话呢，可能有的一千万是太多了，100万都太多。我觉得要有这个几百几千个人在做，这可能是最后呢，可能就是你可以说是一种市场的那个竞争和淘汰，可能会有这个行业会存在，但是肯定不会有这么多人在从业。那我看也有网友说，好像这种现象，就是您刚才也说了是个自然现象哈。嗯。那有网友说，因为在中国呢，很多生意发不出来，好像这种自媒体多了也有好处，就是从社会不同的角度来报道不同的事件。因为他这个报道的东西呢，我看的是真是五花八门啊，有的人是博眼球、吸眼球、吸流量的，都是无所不能。但是呢，中共提出来的这个呢，是中共来用来整治这个自媒体呢，中共不完全属于就是说什么正当的理由，这个中共向来都是担心这种任何一种自媒体或者媒体，这个自媒体人多了，这个主播主多了以后呢，他肯定会就是有的人就不免就涉及到一些敏感内容，涉及到敏感内容的话呢，就会触犯中共，那就可能中共就要开始整治。当然也有一些不好的、不雅的，或者是比较这个下流的东西，那这个也你没办法杜绝的。还有什么自演自导、自演造假？中共要打击什么自导自演造假，这都是很滑稽的事情。我们知道这个中共它是造假之王，那中共是中国这个造假、欺骗、造假的祖宗。中共整个政权从建立到现在的维持，都是靠着谎言和暴力。所以呢，中共呢，你从它的一些政治主张到这个他的历史，到他现在的一些政策，全都是假的，所以他来打假就是确实让人觉得很滑稽。还有什么蹭社会热点都行径，蹭社会热点这个我不就知道，我觉得中共实际上有点莫名其妙，你知道他不蹭社会热点，难道什么蹭社会冷点吗？冷点还是新闻吗？还是人们关注的东西吗？蹭社会热点本来这个媒体它就是蹭社会热点，
对吧？他这个如果说这个无底线博流量，你如果说是无底线博流量的话呢，博流量的本来市场竞争就是要博流量。你说无底线，除非你说它无底线是它触犯了什么样的法律或者内容触犯了过了红线，那你就是打击那个就好。实际上是中国不需要就是动不动再出拳什么来整治，把这个无产阶级专政的铁拳呢一次次打向这些年轻人。这个是中共这种用政府的做法来打击这个呢是完全没有必要，而纯粹是应该是出于这个对中共担心这个自媒体的传播的内容失控，他们可能会多多少少这么多人讲话讲东西，有的人为了博眼球也好，他很可能就会破到的那个讲到中共敏感的东西啊，我觉得这才是中共要打击的原因。那您认为中共能达到这个目的吗？他这个是有可能能达到，因为我们知道这中共呢很遗憾的，就是中共他对这种媒体的控制，包括自媒体的控制呢，他现在已经有了足够的技术手段，他也有足够的那些小粉红啊，作为这种举报员啊、媒体监督员啊，这些就是这些自媒体这个群组啊、博主，他在讲的时候，他在平台上，在他的网站上，他在讲话的时候呢，下面动辄都是几百、几千、几万，是几十万人在上面实时观看。如果他讲了一些什么有过线的内容的话，敏感内容的话呢？肯定很多人会举报，中共也在发动人民斗群众，人民斗人民，群众斗群众，鼓励人民在举报。所以呢，一旦举报，那中共很容易就把这个人就封杀掉了。所以呢，现在中共要统一口径的话呢，限制他们的自由呢，自由言论的话呢，这个在中共这样的一个严密统治的一个社会，它确实是可以达到。我看这个报道还说是中共这样做还有一个目的，就是要切断什么毒流量的细粉丝啊，然后变成什么利益链、优质信息的触达范围，是吧？嗯，对，这个就是我刚才提的，中共实际上它所谓的毒流量啊，毒流量、有毒的流量。实际上就是指的有毒的内容，他可能就把这些跟那些反共的或者对社会不满的、对中共统治不满的或者是冷嘲热讽的、嘲讽时政的、批评时政的、批评政府的这些呢，都跟那些黄色的暴力的一些乱七八糟给混在一起，都是他所谓的毒流量。但是中共我们知道他并不是真正在那个为了干净一个媒体自媒体社群在做这件事情，而是完全是为了控制他的内容在做啊，他就是不让这些毒流量细粉变现，就是切断了这些人的财源。他所谓的扩大优质信息的内容触达，就是中共也在利用这个自媒体，他也在利用自媒体，他利用自媒体呢来做他的政府的宣传，给共产党的宣传，用这种中共的那个有毒的，他们真正有毒害的那种共产主义和这些毛泽东思想或习近平的思想，这些中共的意识形态呢，来毒害，是他所谓的优质信息来毒害青少年。但现在看来，中共这种政府的宣传越来越不受人待见，年轻人越来越反感，中共实际上可能还要不得不做一些软包装，才能慢慢的就是说再把这信息发出去。另外，我看也有人说，现在是网络时代哈，自媒体时代，好像就说是各种信息是五花八门、真真假假，就是作为一般的人来讲，应该如何对待这些信息，你认为这个问题，这是个真正的问题。这个问题不光是在中国存在，在美国也存在啊，在全世界都存在。就是说，这个就是这个实际上就是我们整个这个人类社会偏离了这个真善人的特性。这个造假、撒谎，为了钱，为了什么东西呢？编造那个造假，那个就是横行啊，并且呢。很多人也是政府，各种各样的政府，不管是专制的独裁的政府，还有左倾的极端的政府，还有这些政府也在那个散发一些对他们有利的东西。所以呢，就包括是个美国政府，美国的政府呢，他们也会就是说，我认为有一些左派的政客呢，也会这个散发一些就是说，对他们自己有利的东西。而是虚假的东西或者捏造的东西。所以这个世界呢，当然我们知道，这个你要在生活在自由世界的话，那这种信息五花八门、真真假假啊，网络上这么多假的信息，也确实是很难啊。所以这个时候呢，就是说，因为我们同时还要兼顾这个言论自由的这个理念，美国的宪法第一修正案啊，要有言论自由，并且言论自由实际上就是有人胡说八道的话呢，你要保护他的自由；有人恶意的造假的话呢，你也得保护他们的自由。但是还好呢，就是说这时候呢，如果有这么一批博主也好，媒体也好，主播也好，或者是那个这种
这种那个自媒体博主自媒体主持人也好，他们如果能够就是真诚的报道，真实的报道，确认他们不撒谎，永远保持真诚和善良，那这些人呢，显然我想呢，他可能会经过一段时间以后呢，会慢慢赢得人的信任，会吸引更多的人去观看这些真实的媒体，那这个呢，就是一个人们识别真相啊，寻找真相的一个过程，现在已经正在发生。我们也只能希望这个就是这些对所有的一般老百姓来说，这个假的信息呢，你是没办法避免的，因为这个社会呢，总是有人在传播假信息。但是呢，你应该慢慢的学会如何从这种像大海一样的虚假信息里面呢，找到那些可以坚持真理、坚持真相的一些有良心的媒体。这是你可以应该做，为了你自己也应该做的事情。另外，我看还有报道说，中共正在修订这个国防教育法，据说呢，要把这个国防教育法要落实到这个小学啊。您认为这对中国的这个学生的这种影响是什么样？这就是真正的毒害中国的年轻人，中国毒害小学生，从这个小儿童开始，就是开始他的共产主义宣传和毒害。他现在拟定这个国防教育法的话，应该是跟中共对这个中国可能面临的外部战争，或者中共可能要实施的这种对外的侵略扩张，比如对台湾、南海国家、东吴这些是相关的，或者中共确实可能认为他跟美国的这个对峙或者正发生热战呢，都是不可避免的。所以他在推进这个国防。中共在国防教育里面呢，他已经把这个爱国主义呢变成爱党。我们看到最近中共的军方军事人员、军人士兵，他们在宣誓的时候，就是为了保党，为了保护，为党宣誓，向党宣誓，向党效忠。所以中国的国防军人已经不是国防军，就是地地道道的党卫军。所以他的国防教育法里边呢，一定把这个所谓的爱国主义呢，就变成真正的爱党，国家共产党效忠，等于把这共产党的这个毒素呢，从上到下贯穿到中国全中国人民。他们从那个小娃娃抓起，所以这种洗脑是非常非常可怕，并且非常非常恶毒的。坚持普世价值，弘扬传统文化，看中国，与您一同守护台湾的未来。